卡车进进出出，光是送进来的水泥都得再三确认品质无虞，这可是攸关工程结构强度。在彰滨工业区正在新建的，可是目标全台唯一超过1 gigawatt 离岸风电陆域降压站。The capability is 1,044 megawatt, which at the end will feed roughly 1 million Taiwanese households. 海龙离岸风电的合作厂商竟然是台湾老牌家电起家的东元公司，负责统包还有机电工程设计建造，目标要整合风场输出电力，衔接到这个降压站。This is the biggest onshore substation at the moment in Asia, and the biggest in Taiwan. In Asia, and we have here together with TECO, we are concentrating on the offshore works and the operation works, and TECO is doing here all the construction works, design works for the substation. 东元跨航挑战陆域降压站工程，风电开发商对自家合作伙伴信心满满，抢着投入风电领域还有纺织起家的力力，已经跟经济部完成契约，拿到开发彰化芳苑外海风场的资格。我们对海事工程是比较没有那么熟悉的，不过大致上说，好比说你打桩啊，或者说其他的这个水下工程，跟陆上工程其实是没有太大差异的。从纺织到营造，力力集团也把陆地营建强项转往海上风电工程。其实国内跨领域抢进风电产业的还真不少，就连八竿子打不着的台湾人寿，还有全球人寿，也跟哥本哈根基础建设基金合作参与开发。跨领域都要来，风电产能一枝独秀。看看这几年台湾西部海域有多热闹，就知道。一座座陆域风电机对着海面，迎着海风卖力运转，矗立在蔚蓝海上，数量更密集了，也让台湾西部绿色长城运转出上兆产值的风机海。以区域风场来算，从新北到屏东、南北都有，包含陆域跟离岸风机数，彰化114座数量夺冠，接着则是苗栗、台中跟桃园。短短7年建制，全台已经到了欧洲风机数量的10%。Taiwan has absolutely the best wind resources, and Taiwan has a need for green energy. 全世界最好的20大风场，台湾占了16个，另外2个在苏格兰跟中国南海。因为台湾海峡夏天吹西南风，冬天东北风，一整年都有风，因此国际风电大咖纷纷把台湾视为欧洲之外最重要的亚太营运中心，3大巨头都来插旗。从风电产业座谈就看得出端倪，参与的媒体近几年增加2成，因为台湾是亚洲最具爆发力的风电聚落。国际媒体想问的是，台湾风电下一步目标规划，建构我们自己的一套，就是能够日后可以除了开发台湾的离岸风电以外，甚至还可以输出。风电产业从风机零组件制造、水下基础电力设施，再搭配海事工程，风电发电业在台湾组成上兆元的产业。台湾海峡的风是取之不尽的天然资源，欧洲之外，下一个风电王国也许正是台湾。